你见过这道朝鲜族美食吗？糯米辣椒不知道。每次陪老爸老妈一起做糯米辣椒的时候，都要惊叹一下以前人的创造力。看似平平无奇的辣椒，在一步步细心的制作下，成为独特的美味。你看这一个个辣椒，都得亲手收拾，摘下辣椒帽，对半切开，要把辣椒籽清理出来。到这一步也就刚刚开始，一点都急不来。接下来要裹上满满的糯米粉，上锅一蒸，米的温和就能化解辣椒冲，留下的是满屋子的香气。最磨人的是晾晒，要把一个个蒸好的辣椒铺好，这一步绝对不能出错，一定要晒透，不然就前功尽弃了。做的时候看似量很大，晒干后就会发现根本就不够吃。现在的人很少愿意花这功夫了，可当你听到这吱啦一声，看到它金黄酥脆的样子，就觉得所有的等待都值了。这口酥脆在外面真的很难买到，吃的就是个耐心换来的香。有些老味道也只有在这样慢下来的日子里才能做得出来。